诗篇第86篇一节，耶和华，求你按耳腔听我，因为我是困苦散乡的，求你保存我的生命，因为我是虔诚的人。我的神啊，求你拯救这个瓦克列罗伯。主啊，求你怜悯我，因为我同意求求你。四节，主啊，求你让罗伯心内欢喜，因为我的心仰望你。主啊，你本是好，欢喜赦免人，有丰盛的慈爱，少数予囡仔求求你的人。耶和华，求你按耳腔听我的祈祷，阿罗听我恳求的声音。七节，我伫患难的日，要求求你，因为你要应我。主啊，这些神的中间，无一个会比得你的，你的作为也无通比拼。主啊，你所做万百姓，拢要来敬拜你，因也要荣耀你的名。因为你做大，搁行奇妙的事，只有你是神。十一节，耶和华，求你将你的道路指教我，我要照你的真理来行。求你让我专心敬畏你的名。主我的神啊，我要专心学罗你，我要荣耀你的名直到永远。因为你对我发出的慈爱是大的，你救我的灵魂免得极深的阴间。十四节，神啊，骄傲的人起来攻击我，还有一党强迫的人笑想我的生命，因无将你放在眼中。主啊，你是有怜悯有恩典的神，无斤斤生气，还有丰盛的慈爱甲诚实。求你活过来看我，可怜我，将你的气力赏赐予罗伯，救你女婢的子。求你对我显出恩典，我的凭据，予万分我的人看起来见笑，因为你耶和华帮助我，安慰我。